Chinese characters.笑死了！你一个去过香港的读大学的人，然后我问你哪个问题你都不知道，你是不是诈骗我？还是你是我诈骗我？你这个还确实是香港大学的。我摆了一张这个，真的很。放鱼壳，哪里放鱼壳？小鸭，几下？
OK。